自从得了神经病后，整个鸟都精神了不少，时而俯首撞墙，时而恣意飞扬，时而还有广场舞。傻鸟，哈哈，这种自带涡轮增压的傻鸟叫 PT，PT 的 P，PT 的 T， 注意不是 PPT。作为9年义务教育的漏网之鱼，我反正写不出来，哈哈。PT 虽然年纪不大，没啥文化，但会铁掌水上漂如履平地。叮叮当当当。成功的秘诀是鸟爪形状奇特，足尖有一片厚树叶般的膜状物，划水时爪子能张开更大，推力满满，嗖嗖向前。单身苦，心里堵，充气的还要2500。PT 为了早日脱单，必须学会铁掌水上漂，才能得到此鸟青睐。只见他摇头晃脑，抖动并不存在的双肩，这一番操作除了没操作，还是操作的挺好的。练习了2年半后，他已经学会了，是时候去相亲了。右边的是小美，左边的叫小帅，路过的丧彪，我劝你不要太坏。第一步，身体健康考核，正所谓众里寻他千百度，没病你就走2步，涡轮增压启动。说一个冷知识，不能跑得比妹子慢，跑得慢怎能追到妹子？铺盖，还不能跑得太快，懂不懂照顾女生？淘汰，关键在于要神同步。Why me I love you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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I love you Why me Why me Why me你 Why me你我们来，我们来，我们叫一声，我们来，我们叫，不要皱着眉。我们来，我们来，我们叫一声，和你哦叫一声，让我来对你，对你，对你，对你。呀呼！什么啊？你个单身狗！有了默契才能进入下一关。为表示诚意，小帅会抓一条不到1吨，也就是1两左右的鱼，送给你我的往后余生。往后余生，风雪是你。并趁机表示我是纯爱战士，快选我！但纯爱已经满足不了小美了，纯金才行。草还是要送的，送水草也是表达爱意的一种方式。